哎，大家好，非常感谢大家来参与我们这个 UpCon 然后我是卢冕，来自 OpenDB 社区，同时也是 Dispatch 的系统架构师，然后今天我分享的题目是 OpenMLDB，赋能特征工程从 Spark 走向毫秒级实时特征。那这个是我的一个非常简单的个人简介，对，我现在主要是在 OpenDB 这边负责研发，然后呢，同时也是这个 Dispatch 的系统架构师。对，然后我自己是博士毕业于香港科大，对，然后这个也是我自己个人的微信啊，也是非常欢迎大家来跟我去做一些交流。那今天我分享的题目主要会从三方面去做一个分享。首先我会去讲一下这个人工智能当前工程化落地所面临的这个数据和特征挑战然后我会去介绍一下 OpenDB，它是怎么样去解决这些挑战。去做到这个特征计算，从这个 Spark 去走向这个线上的这个毫秒级的硬实时计算。最后我会去讲一下当前的这个 OpenDB 的这个社区开源情况。对，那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当前这个人工智能工程化落地所碰到的一些挑战。那今天，大家可能知道，我们可能花费了非常多的时间，就是据统计啊，有这个95%的时间都是花费在这个数据处理上。虽然我们市面上可能已经有非常多的这个开源的数据工具。对吧？这个像 Hadoop 啊，这个 MySQL 啊，但是呢，这些工具是否就已经解决了这个 AI 的这个工程化落地问题啊？那我们看到今天其实不是的，今天我们还是看到了非常多的这个不同的这个挑战和问题。那今天我这个讲，我这个分享呢，主要会关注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方面，就是我们去做这个实时的机器学习。所谓这个实时的机器学习，就是我们是需要用这种非常新鲜的数据，然后呢去做一个非常快速的一个毫秒级的响应，来达到这个使用，来达到一个非常快速的反应这个业务效果，来达到这个最大的这个实时决策业务的效果。对，那我们看到今天在这个市面上啊，我们有很多这种做 P 计算，也有做流计算的各种框架。对吧？但是我们其实今天看到这个所谓的这个 P 计算和流计算呢，其实都没有真正的达到这个毫秒级的一个硬实时计算能力。那今天其实那个在很多这个应用场景当中啊，像这种风控场景啊，这种反欺诈场景啊，这种实时的推荐场景，其实很多场景我们是需要这种毫秒级的这种实时响应的。就右边可能列了一个例子，就是这个某银行的一个真实的一个反欺诈的场景。那行方呢？这个他们需求的这个延迟，就是一定要在这个20毫秒内，能够达到，能够完成这个特征计算。对，那今天我可能非要讲的一个，讲的一个主题，就是怎么样去上线一个这种毫秒级的实时特征计算服务。首先介绍一下背景啊，就是我们在整个机器学习的这个流程当中，我们可能看到这个 MLOps，它是从这个数据到特征到模型，对吧？有这么一个闭环流程，那今天其实我讲的这个 OpenDB 其实会非常集中在这个 feature 这一部分，就是中间的特征处理这一部分，我可能不会涉及到后面的这个模型，也不会涉及到前面的这个数据，对，那讲到这个特征工程的那个，可能我们另一个背景就是OpenDB 今天处理的主要是面向这个决策类的这个结构化的数据和场景，所谓这个。结构化的这个时序数据就是我们这张，可以拆解为一个二维表，然后呢，这个表当中有一列是这个 timestamp，就是这个时间戳，那就代表了这些事件都是有一个时间发生的时间。对，那一种非常常见的这种特征处理方式，就是下面举例的这种，它会做一个分组，然后呢去做一个时间窗口。然后呢，再在时间窗口上去做一个聚合函数，就比方说这个用户 A 在1天内的这个交易总额，那这种模式是我们在整个这个机器学习决策类场景当中非常非常常见的一种特征抽取的这个模式。对，那我们可能来看一个稍微简单一点例子，就是比方说我要做一个实时的一个推荐系统，那首先这个小李他会去有一个关键字的查找，对吧？那我们在这个机器学习系统当中，其实我们不会拿这个关键字去，直接去做这个做后面的特征推理啊。其实我们会把这个关键字原始信息拿来，然后呢，去这个，从这个数据库中拿出更多的这个物料数据，比方这个交易历史交易记录，然后这个商品数据库，这个用户数据库，
然后呢，我们再用这个实时的这个行为数据以及这些实时的这些交易的这些这个物料数据库去做一个实时的特征计算，去抽取一些更加有用的特征就比方说这里它会抽取，比方说这个过去3个月内这个年龄段的这个前三的仓央洗衣机，那这种可能是不是非常实时的特征？那同时呢，我们也会需要有一些非常实时性的一些特征，就比方说这个。小吕过去1小时内浏览过的洗衣机平均价格，以及可能半小时内浏览过的这个洗衣机什么优惠力度最大的型号，对吧？那这种都是这个更为丰富的一些信息表达形式，更加有利于后面去做这个模型推理。那这么一个场景，我们需要去满足什么样的业务需求呢？那首先就是我们要满足一个正确性，那正确性就这个叫做线上线下的特征计算一致性，这个我可能后面等会再。展开的讲，那第二个大家可能很容易理解，就是我们要去满足这个特征实时计算的这个，高性能，满足这个低延迟小于20毫秒的这么一个需求，对，那为了搭建这么一个系统去上线这么一个服务，我们会怎么做呢？那这里可能首先列一个流程，就是从特征计算开发到上线的一个全流程，那在这个流程当中，其实那个在第四范式以前做这个项目，就是没有 OpenDB 这一套方法论之前，其实我们也是这么做的。而且今天我们其实看到社区很多这个，很多小伙伴，其实他们可能走的还是这么一套流程啊。这个流程就是，首先，我们需要有一个数据科学家的角色，他们的角色就是去做这个更好的模型，去建立这个更好的这个离线的特征，对吧？他们会有自己的这个经验。可能用这个 Spark，就用这个 Spark SQL，这种批处理的这种形式，去把这个离线特征去把它计算把这个写出来，把这个离线特征脚本去写出来。对，那当他们觉得这个特征脚本完成以后，然后呢又能达到后面的这个比较好的这么一个模型训练效果以后，那他们的这个工作其实就完成了。对。那接下去呢？我们是要把这个离线特征抽取这个脚本上线，对吧？但是呢，这个科学家写的这个脚本，用 Spark SQL 或者用 Python 写的脚本，往往是无法直接上线的，因为这个时候他们那个，我们上线的需求是要满足这个，非常高性能这种实时性、这种低延迟、高吞吐，甚至还有一些很多高可用的一些需求，对吧？那数据科学家写的这个，他是没法直接上线的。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有一个工程化团队介入。工程化团队他做的事情就是要把这个离线特征抽取，数据科学家写的这个离线特征抽取脚本，经过不断的这个优化重构，他可能用这种数据库或者用 C 加加的方式，最后去变成一个实时的特征抽取服务。然后呢，这个实时的特征抽取服务才能够最终上线，才能够最终用在生产环境当中，对吧？那这套流程里面呢，我们就看到其实是有两个角色，两套流程。那这套流程其实走到这里还没有走完啊，其实其中还有很重要的一个步骤，就是你要做这个计算逻辑的一致性校验。也就是说，我这个数据科学家做的这个离线开发写的这个特征抽取脚本，要跟我这个实时的特征抽取脚本，他们的这个计算逻辑是一模一样的，对吧？因为他们是两拨人写的嘛，而且是两套工具链，对吧？其实这里非常容易产生一些问题，那这个地方可能大家听上去可能这个需求还比较简单啊，但是实际当中为了做到这个一致性校验，其实我们往往会花费大量的这个沟通成本、这个测试成本，以及不断的这个迭代研发成本，最后才能去把这个计算逻辑一致性去达到一个最终的目的。对，那其实根据可能第四范式以前的经验，就是如果我们做一个比较大的项目，那其实这里花费的时间可能要几个月，对，甚至要将近1年的时间，都是在做这个计算逻辑的一致性校验。那为什么会产生这个一致性不一致的原因呢？其实那个有些问题可能大家还是比较容易想到的，就比方说我这个工具能力的不一致，对啊，我是用的是两套工具链，然后还有一种呢，就是这个需求沟通需求的这个认知差，就比方说那个。这个 Viral 是网上的一个，他们的工程师写了一个很有名的一个 blog，就专门讲述他们在做这个，特征工程的过程当中所碰到的这个线上线下一致性的问题。那他们碰到的这个问题就是，怎么去定义这个 account balance，那这个账户余额，对吧？那对我们这个，线上应用来说，可能它的这个定义是比较显而易见的，就是这个实时的，当前的这个账户余额。
但是呢，对于这个离线开发这个数据科学家来说，他想要在离线的过程当中去模拟这个时间的这个流逝，然后去真正得到非常精确的这个real time 的 account balance，这其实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它往往需要非常复杂的一些数据处理。那所以呢，这个数据科学家在这里去用了一个相对简单的这个概念，叫做这个account balance as of yesterday，就是说昨天的这个账户余额。对，那很显然这两者之间，他们对这个账户余额的这个定义是不一致的。它呢就会导致这个线上线下的不一致性，对吧？那所以我们看到，为了保证这么一个线上线下的一致性，其实我们这里其实是要投入非常多的一个。人力成本，我们需要两套这个系统，然后两组这个开发人员，最后还要去做不断的这个对齐和校验，所以这个成本是非常高的。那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呢，其实那个我们看到有些头部企业，这个研发能力非常强的，他们可能会自研这个平台，还有一些非头部企业，他们可能会采购一些 SaaS 工具去解决这个问题。对，那今天可能 OpenDB 啊，我们提供了另一个这个低成本高效的这个方案。对，那今天我可能就是来解决这样。这个 OpenDB 是如何解决这个问题的？如何能够让这个 Spark，让这个数据科学家写的这个 Spark 脚本，能够直接走向这个线上去做这个毫秒级的应时的计算？那可能介绍之前，首先非常简单的过来回顾讲一下这个 OpenDB 的这个历史啊，就是 OpenDB 的这个正式开源可能是在那个去年大概6月份的时候，也就是说这个在社区的这个。年龄可能 OpenDB 只有1岁，对，是比较年轻的一个项目，但是其实在开源之前，OpenDB 在 DevOps 内部呢，其实随着这个我们的这个商业化这个 MLOps 软件，叫做先知平台，其实已经在里面就是扮演了一个特征平台的角色，已经跟随这个先知平台，其实在100多个场景，包括300多个节点都做了一个部署，和验证。所以它以前在我们内部呢，它叫那个叫做 RTIDB，对，或者叫 MLDB，对。然后呢，它其实已经在非常多的这个场景里已经得到了这个部署。那 OpenMLDB 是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我们来看这个非常 high level 的这么一个架构啊。首先它对外暴露的唯一的这个编程语言叫做这个 SQL。这个时候这然后呢？它的内部，其实我们还是会分为两套引擎，就是说这个 SQL 怎么处理，我们会有一个是 P 处理的这个 SQL 引擎，这个 P 处理的 SQL 引擎，它主要就是为了做这个离线的开发，那这套引擎呢，我们是基于这个 Spark 去做了进一步的优化，去做了源代码几米的修改，然后呢，它才能去高效的去处理这种特征抽取的这种场景。然后另一块呢，我们是做了这个，为了达到这个实时的这个 SQL 计算我们有一个自研的这个时序数据库，能够去真正达到这个毫秒级的这个实时计算。那这两者之间，为了保证它们的这个一致性，那其实中间我们是有一套这个共用的这个叫做一致性执行计划生成器，它们所产生的这个 SQL plan。是对，是在线上和线下，它们是天然保持一致性的。那基于这么一套架构呢，其实这个，我们看到呢，这个其实我们能实现这个开发集上线的这么三个走的步骤啊，就是数据科学家他用 SQL 写的这个特征脚本，他只要去把这个特征脚本写完，然后呢，通过一个命令行把它部署上线，它就能切换到线上模式，然后这个时候再把这个实时的数据流接进来。那这个时候它其实已经就能够提供这个线上的这个毫秒级的，这个计算了。那我们可以看到，使用了这么一套流程以后呢，首先我们是不再需要工程化团队去做翻译，我们直接用这个数据科学家写的脚本，就能上线。第二个呢，这个我们这里也是天然的保证了这个线上线下一致性，不再需要去人为的这个做校对，对吧？然后第三个呢，我们内部。不管是这个 P 处理的 SQL 引擎，还是这个实时的 SQL 引擎，都是针对这个特征处理去做了非常深度的一些优化，然后能够非常高效的去处理这个特征计算。这张图呢非常简单的讲了一下这个使用这个 OpenDB 的一个整体的流程啊，就是我们可能那个首先去做一个离线模式，去做一个数据导入，然后去做一个离线的特征计算，然后数据科学家觉得 OK。我这个 SQL 已经可以上线了，对吧？那它直接就把这个 SQL deploy 的上线，然后呢，它会切换到这个线上模式，
线上模式呢，它会要去导入这个实时的数据，然后呢，这个数据流，其实我们还需要接一个实时的数据流，因为我们一般这里接的是实时数据，对吧？除了当前这个点的这个冷启动的这个数据以外，我们还不断随着这个真实时间的推移，我们还不断的要把这个真实世界的这个实时数据接进来，对，然后有了这个数据，有了这个计算逻辑，这个 SQL 以后，其实我们的这个实时计算的这个服务就已经起来了，就我们已经可以做这个实时计算的这个real time 的这个 request。这个可能是那个总结一下，就 OpenMLDB 它主要去解决了一个什么问题呢？它解决我们做这个事情最最一开始的这个 motivation 这个动力，其实就是为了把这个Spark SQL 数据科学家写的用 Spark 写的那个 Spark SQL 的那个脚本能够上线。所谓这个上线呢，就是说它能够满足线上的这个硬实时计算的这个需求，能够达到这个毫秒级的这个特征计算，同时呢，它能够天然的保证这个线上线下，它们的这个计算逻辑是一致的。对，这个其实是我们做这个事情最原始的这个动机啊。对，然后做了这个事情，我们解决的这个问题呢，这个核心问题呢，其实是解决了这个记忆学习这个线上线下一致性，就是我们有一套离线开发流程，然后呢，有一套线上服务流程，我们要解决这两套流程之间的一致性问题。然后呢，它提供了一个非常核心的特性，就是我们去能够做一个毫秒级的一个硬实时的特征计算，能够给这种实时的记忆学习带给达到这个最高效的这个效果。那接下去我可能会去简单介绍一下这个 OpenDB 里面的一些技术特性啊。对，那首先一个比较重要的就是我们 OpenDB 里面其实包含了一个 Spark 的发行版。那这个 Spark 的发行版呢，其实是我们基于这个Spark 去做了这个源代码级别的修改，然后呢，让它更加高效的能够处理这个我们的这个特征计算的一些逻辑，那里面包含的一些优化，比方说这个拖长口的变形优化，这些我可能下一张 slide 再会展开稍微讲一下，对，然后呢，有这个 data scale，就是这个数据倾斜的这个计算优化。然后还有很重要的去做一些 SQL 语法的扩展，因为我们是用 SQL 去做这个特征计算，对吧？那 SQL 的这个表达能力在某些这个特征计算的这个逻辑上，它是有一定的缺陷的，所以我们去做了一些这个扩展和优化。对，那使用了这一套以后呢，我们的这个OpenDB 的这个 Spark 发行版，它其实是那个和 OpenDB 是可以解耦的，它其实是可以独立使用的，就是说如果你只想关注，只想用这个 Spark 去做这个离线特征计算，如果你暂时没有这种实时上线的需求，你也可以直接用我们的这个 OpenDB 这个 Spark 发行版，然后呢，它可以带给你一个更加高效的一个特征处理的这么一个体验。对，我们可以看到，就是用了这个我们的这个 OpenDB 的这个 Spark 发行版以后，那我们相比较这个社区版。其实这里就是社区版的 Spark。其实我们在一些这个特定的场景上，其实我们还是有非常大的一个性能优势的。对，总体来说能提升这个特征计算场景大概2到8倍的性能。那我们可能稍微具体看一下，一个是这个我们所谓的这个叫多窗口变形优化，它能够带来2倍的这个性能提升。那这里呢，其实我们讲的是比方说，当这么一个 SQL 里面，它会定义2个独立的窗口，对吧？那在这个 Spark 的这个社区版里面，它其实这2个窗口是串行执行的，比如说它执行完这个 W1，再去执行这个 W2，然后呢，再去把这个最后的结果返回回来。那其实呢，在这个从逻辑上讲，这2个窗口其实是可以并行执行的，对，那。如果你有足够的计算资源，你其实是可以把这个把它们拆解成一个并行计算的窗口，让它们并行去计算。那这个带来的好处就是你如果你有这个足够的计算资源，那你可以是能够更加高效的去完成这个窗口计算，对吧？那这个地方其实我们去改了这个底层的这个 SQL plan，包括这个 plan 的 generator，对，然后呢这个最后我们可以实现这个所谓的叫多窗口的并行计算。对，然后呢，去充分利用这个计算资源，这个大概能提升2倍的性能，然后第二个就是我们叫做这个数据倾斜的优化，能够提升大概2到8倍的性能，那数据倾斜可能大家都比较熟悉啊，就是说那个我们去
根据一个 key 去做 partition 的时候，就是我们这里是根据这个他们的性别去做 partition 的时候，我们会生成这个两个 partition， 对吧？然后呢我们再根据这个 partition 内部去做这个 order by， 其实这个就是那个时间窗口的排序。对，那如果在某些情况下，其实如果我们只做这个根据这个性别去做 partition， 它很有可能会产生两个 partition 的这个 data scale， 就是两个 partition 所产生的这个数据规模可能是相差非常远，具有这个数据倾斜的问题。那如果我们只是做这个一次的 partition， 它这个并行度为2，那其实它很可能会达不到这个非常好的一个效果。那所以呢，这个地方我们其实是根据这个可以认为是我们是做了进一步的 partition， 就是根据两个 key 去做 partition， 一个是他们的这个性别，然后呢另外去根据这个时间片，我们在时间片上再去做了一次 partition， 就是说这里会去变成了4个 partition， 然后呢它的这个并行度就变成4了。然后这个地方其实那个当数据量比较大的时候，我们会去做一些优化，去尽量的在这个第一个 key 的时候产生他们还是产生一些数据倾斜的情况下，我们会通过第二个时间片的这种形式让他们的这个数据倾斜的这个有所缓解，就是说经过再一次的这个 partition 去把他们的这个数据分布去做一个平衡。对，那这里可能比较还有一些比较 tricky 的事情，可能就是我们这个为什么要根据这个时间片去做这个 partition， 然后呢这里还需要保证这个一些这个语义的一致性，主要是为了做这个去做这个划窗计算的时候，就是我们很常用的一种特征计算，就是去做这个划窗计算，对吧？然后呢为了保证这个划窗计算的时候呢能够去得到一个正确的结果。对，这里的一些详细的细节我可能这里就不展开了。对，那总之都使用了这种两次的 partition 以后呢，其实那个我们能比较好的去解决这个仅根据一个 key 去 partition 达到这个 data scale 的问题，能整体达到大概2到8倍的这么一个性能提升。然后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扩展，就是我们做了这个特征工程的这种针对特征工程的这种 SQL 扩展。因为我们使用 SQL 去定义这个 feature， 但是呢有些时候那个 feature 可能它是它用传统的这个标准的 SQL 去写，其实可能是非常难受的。对，所以这里我们最主要是做了这两种扩展，一个叫做这个 last join。last join 其实在机器学习的这个场景当中还比较常见，就是说我们当我们的主表去匹配到我所谓的主表就是我们机器学习当中有 label 的那个表。对，然后呢当主表匹配到这个副表的时候，有多个行被匹配的时候，我们只取可能是取最近的一行把它 match 上去。对，我们不会把所有的把它 match 上去，这个主要的这个动机是为了那个机器学习的主表，我们应该一般是保证它的这个主表的行数是不变的。对，我们不太会去扩充这个主表的行数。对，然后第二个做的比较多的一个叫 window union。 那其实这个 window union 的名字可能稍微有点误解啊，其实它做的一个事情其实就是一个跨表的一个聚合操作。就比方说这里有一个主表，这里有一个副表，那它做的这个就是在主表上根据某一条记录的这个时间戳在副表上去划一个时间窗口，然后呢在这个时间窗口里去把这个去做一个聚合函数，去做一个聚合计算，再把这个特征聚合的这个特征拼接到这个主表上。对，那这个过程其实在那个实际使用当中其实非常常见，就是因为我们在实际生产环境当中大部分都是这种多表的形式。对，那这个过程其实用标准的 SQL 呢它其实也能写。对，但是它写的那个形式会非常复杂，而且很别扭，而且它的性能会很差，所以这里其实我们特意去做了这个 SQL 的扩展，能够去用这种 window union 的形式去做到这个跨表的这个特征聚合。那这些可能是我们针对这个 Spark 去做的一些非常重要的一些扩展。对，然后另一个就是我们为了达到这个毫秒级的这个实时计算呢，其实我们也做了一个从零开始做了一个高性能的一个在线特征引擎。那
在这个在线特征引擎里面，其实我们是设计了一些专用的一些针对时序特征优化的一些数据结构，就比方说这个双层的这个跳表结构。那这个双层的跳表机构其实它这是专门对这个这种我们这个 group by 加 order by 的这种语句去做优化的。其实就是我们这个特征计算当中非常常见的这种划窗的这种窗口内的这种聚合计算。对。然后所以它基于这种数据结构，而且呢我们这个默认的这个存储引擎是基于这个内存的。对。所以我们在内存里面去使用了这么一个这种双层的跳表结构，能够达到一个非常高效的一个数据的一个存取和计算。对，然后另外一个技术呢，就是我们用了一些这个预聚合的技术。所谓这个预聚合，主要是针对那种长窗口，就是说我窗口内可能这个条数非常非常多，可能达到几百万条。那其实我可以去做一些提前的一些计算，就比方说我要做从现在这个点到过去三年的这个。什么访问总量，那其实我可以提前把过去可能去年和前年的这个访问总量先算好，对吧，然后再去加上这个实时的不断产生的这个访问信息去达到这个预聚合去记做这个实时的计算。对，那基于这两种我们可以达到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实时计算需求。其实我们也去做了一些比较，就是我们去跟商用的这种内存数据库这里一个 DBX DBY， 其实一个是那个 SAP HANA， 一个是那个 Single Store。 对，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基于我们这种非常特质化的这个索引结构，对于这种在时序数据上去做这个特征计算，我们其实是能达到非常好的一个效果，然后呢能比这两种商业数据库都能达到非常好的一个性能优势。那这里可能还再稍微提一点，就是我们默认的这个存储引擎是放在磁盘里的啊，放在内存里的，不好意思，对，是放在内存里的，对，所以我们能达到一个毫秒级的一个非常高效的计算。但是呢，放在内存里它可能也会带来一些成本问题，对吧？就是这个内存的这个成本还是比较贵的，然后你的这个数据量如果非常大的话，它就会带来一些问题。对，所以我们也提供了另外一种选择，就是我们也可以存在磁盘里。对，当然存在磁盘里它的性能肯定是有所损耗。对，我们大概预测这个估算测试下来大概一般情况下会在损耗的一到两倍左右吧。对，但是如果你对性能损耗没有这么敏感，然后你对成本比较敏感，你也可以选择我们的这个磁盘存储引擎。那最后一个就是我们之前提到的，我们怎么把这个 P 处理引擎和这个实时 CQ 引擎给整合起来呢？就是说我们要把它整合起来，然后呢这个做一个这个能保证线上线下天然的这个一致性，对吧？那这个地方就是我们之前提到的，我们有一个统一的执行计划生成器，然后呢这个拿到一个统一的 CQ 以后，我们能分别翻译成这个针对P 处理的这个执行计划，以及针对这个 request 的这个实时的这个执行计划。对，然后呢保证他们这个两个执行计划而且是逻辑上是一模一样的，然后呢是得到这个天然的这个线上线下一致性保障。然后最后可能我再稍微介绍一下目前的这个 OpenDB 的这个社区的一些发展状况。对，这个首先是这个我们稍微讲一下这个历史啊，就是我们之前其实也已经讲过，就是OpenDB 其实是去年6月份开源，但是开源之前其实在我们这个 Bismash 内部其实它已经有非常多的这个落地案例。那开源以后呢，我们也得到了非常多的这个社区小伙伴的支持啊。这里有些比较重要的一些 milestone 就。比方说其实我们也做了很多技术创新性的事情，就是我们去年有一个如何再把 OpenDB 在这个持久内存上做进一步优化的这么一个学术论文，是发表在这个 VLDB 这个国际顶级的一个学术会议上。对，然后呢这个我们也有一些就是纯粹来自社区的这些用户，就我们第一个去年9月是第一个来自这个开源社区的用户是阿库拉库。然后阿库拉库是一家这个印尼的这个线上支付公司。对，然后他们在使用我们的这个这个 OpenDB 去做一个这个线上的一些风控的一些场景。对，然后呢我到今天为止可能我们大概有一年时间，我们一共迭代了5个版本。对，然后很快我们应该马上就会有第6个版本的去发布。对。
另外可能稍微提一下的事情就是，我们这个 OpenDB 因为现在已经是一个开源软件了，所以我们也做了很多这个开源生态的整合。就首先从 OpenDB 内部来说，就是我们刚才讲到它的这个离线引擎是基于 Spark， 然后呢，在线引擎我们提供的这个内存和这个磁盘两种引擎。那磁盘引擎它其实是基于 RocksDB 的，对。那往左边看呢，它的上游就是它的这个数据这一块呢，其实我们今天也提供了非常多的这个 connector。能够非常方便的去接入这个实时的数据流，就比方说这个，卡夫卡、这个 Flink、这个 Parser、这个RocketMQ， 对，我们今天都或多或者是已经完成了，或者是正在做，对，然后呢，这个 offline 的 data source， 我们现在主要是从这个 HDFS 上去把这个数据拿回来，然后后面我们也会做更多的这个跟一些数据源的一些整合。对，然后下游的话，我们主要是还是一些比较标准的一些数据格式的交换，去接一些这个模型训练的这一块，对，模型这一块。然后另外呢，其实我们也跟这个 Production Ops 这边，我们其实也跟很多这个生产级的一些这个平台软件去做了一些整合。就比方说，我在这个部署这一块，我们去跟 Airflow 啊、Dolphin Schedule 啊、这个白泽啊，我们都去做了一些整合。如果大家有关注到我们的 Meetup，其实我们每期都会跟我们的这个生态。合作伙伴一起来做这个事情，然后呢，这个monitoring 这边，这个我们也是这个模块我们也是跟这个对接了这个 Prometheus 的 Graphene 的这个方案，对，然后这里可能给了一个例子啊，这个例子可能就是基本上就是我一开始讲的这个实时的机器学习的这个例子，就是 OpenDB 在这个银行当中某银行的这个风控系统。那它所取的这个位置其实就是这个做实时计算和这个批注理特征计算中间的一个特征平台。对，就它同时衔接了这个批处理的这个计算和这个实时的特征计算。然后呢，这个行方对这个这一块特征计算的这一个环节，他们需要的这个性能要求还是非常高的，他们一定需要在这一个环节在20毫秒内可以完成这个计算。那不管是客户自研的系统，还是原来那个 rule base 的那种系统，其实都没法满足这个条件。对，然后呢，最后 OpenDB 它是满足了这个条件，然后做到了这个实时的特征计算。然后另外一个案例呢，就是我们的这个阿库拉库，就是我们第一个社区用户。他们使用这个，他们把我们的这个 OpenDB 其实深度的整合到了他们整体的这个。这个智能计算架构的这个特征平台当中，然后呢，它把这个离线呢放在这个特征计算层，然后呢，这个在线这一部分它就放在这个模型计算层，然后呢，去保证了这个线上线下的这个一致性。对，然后他们的这个需求其实跟 OpenDB 的这个所提供的这个特性是非常相符合的，他们需要这个线上的这个低延迟，高时效性，然后呢，线下的这个高吞吐的这个分析，然后呢，要保证线上线下一致性。然后最后他们是上了他们的这个场景是在一天内可能要处理大概10亿条订单的这个数据然后呢去做实时的更新，然后呢最后他们再达到使用这个 OpenDB 去达到这个4毫秒的这个处理时间的延迟是能够满足他们的需求，对。然后最后可能我这里非常感谢这个我们的 OpenDB 的这个社区的开发者。就是 OpenDB 大概这个开源了1周年左右，然后我们也看到这个开发人数大概在今天参与开发的人数有将近100个同学，对，然后我们非常非常感谢这个 OpenDB 的这个社区开发者的各种贡献。然后最后可能就是打个广告，然后如果大家有兴趣关注 OpenDB，可以开查看我们的这个官网，也可以加入我们的这个微信交流群，然后呢，我也把我自己的这个个人微信群放在这儿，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扫描我的个人微信群，跟我做进一步的交流。好的，非常感谢大家，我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